亲自来太医院了，可是娘娘身体有什么不适吗？那劳烦姑娘把方子给微臣瞧一眼。是小主用的失眠安神茶，请姑娘稍后片刻，我这就抓药。枸杞子、桑葚、红枣、茯苓、酸枣仁、百合。这剂药方主要用到这6种药材。是的，这正是太医院新研制的安神茶方。娘娘她最近总是睡眠不佳吗？这也难怪，春日里人们总是容易倦怠。没关系，我抓的这副失眠安神茶能让小主夜里安睡，这样也就更有精神了。
略微研磨一下。研磨一下，等一下熬煮的时候，效果会更好。姑娘在此稍后片刻，现在就送去炉灶上。我来把剩下的这一副药包起来。姑娘之后如果有需要，可以随时在宫中熬了给小主喝。失眠安神茶煮好了。很好，没有问题。姑娘稍等。上次娘娘要求微臣研制的神仙玉女丸，我已经制好了。里面还着意添加了阿胶和黑芝麻，可以令小主秀发乌黑，皮肤好颜色。劳烦姑娘一起带回
小猪。多谢了。